总会进不去。什么时候开始走远了分，翻天覆地来去，都是因为想你。唱过来了。我偷偷爱上你，却不敢告诉你，因为我知道我给不到你要的东西。我只能偷偷想你，只能偷偷看着你，总是没勇气，总说不出我是真的爱上你。会不会啊？你管我会不会啊？你会不会听啊？你很多问题啊，这么好听啊，问我会不会？欢迎有趣。你有一双深情的眼睛，你有一双深情的眼睛，你有融化冰雪的魔力。从来不敢奢求的我，你的美丽总是让我躲不过去。什么原因？欢迎挥挥手。但是王杰的歌真的很好听呢，我唱不出那种感觉。不浪漫罪名，是否我真的一无所有？伤心1999，安妮，这首安妮也好听。我不能失去你，安妮，我无法忘记你，安妮，要命呼唤你，永远的爱你。安妮，我不能失去你，爱你，我无法忘记你。哦，你在点这个啊？我生命呼唤你。你点一杯奶茶吧。干嘛？你不喝吗？不喝，我长胖了。你长胖了。哎，我们今天忘了称体重了，宝贝。宝贝，你嘴巴怎么这么污啊？你刚刚吃了什么子？啊？我吃了芒果啊。那你们嘴巴怎么这么污？有点肿，刚才没穿衣服。你嘴巴怎么污成这个样子啊？你。我需要你给我温暖，把手拿过来。你这么冷都不知道穿衣服的呀？是我觉得过去会热一下，结果还越来越冷。嘴巴都污成这样子了，衣服不穿。如果我能抱着你，我就更能温暖点了。抱着抱着，嘴巴都污青了。点个外卖，就点汉堡，咱们不点喝的，好吧？没关系，你要喝你就点，没关系。妈妈，下班吧，别催我，你催我下班，真不想看到我。10块钱，快抱抱我，谢谢。抱抱我，谢谢。你知道为什么爬到你嘴巴都污成这个样子了？你知道为什么爬到你身上会温暖一点吗？因为你是我的妈妈。对。我要拉伸拉链，妈妈给我拉下。你看到没有？他的嘴巴很甜的，他每天早上醒来就是先把我亲醒，嘴巴砰臭的还亲我。怎么说话的？好了。好舒服。
刚刚把衣服穿上，对他嘴巴都乌青了，我干啥了呢？我说，你们还有没有什么要跟我说的呀？你们要早点休息哦。我最近都会播的比较早一点，基本上都是5点半这样子，5点半、6点半、7点半、8点半，所以我今天播了9点半了，播了3个半小时，6点钟，大概6点钟左右吧。